哎呀，我把床单被罩换了吧，今天我就跟月亮睡。你今晚和我一起睡吧。不行，怎么了？你说怎么了？你们俩今晚要一块睡的话，我就打电话告诉我爸，跟他告状。哥，开玩笑的，你听不出来呀？你打什么电话告什么状？换床单儿，早哥。只是换床单啊。